夏日炎炎，天气又闷得不得了，热得你汗流浃背。小小的电风扇又满足不了你，吹个冷气都要担心吹太久，电费单来时贵得吓死人呐！2017全新上市 LaPolla 20寸安静型大风量手提式循环风扇，全台仅此一款，20寸香扇，超安静，风量超大，不仅外形美观，结构新颖，还有3段风速可选择。操作超简单，双轴承马达，风力强劲，可带走异味。立体送风，促进室内空气循环，保持室内空气流通哦。LaPolla 20寸安静型大风量手提式循环风扇，绝对是您最好的选择，不用再担心又闷又热的黏腻感，电费单来时的心痛感，是让你开心度过夏日最好的凉拌哦。